我的名字是毛子涵，我的很喜欢的颜色是蓝色。我家里有九个人，我的学校在 Mesa Robles MCC， and then 我去这里 work。我的 favorite animal is 小马。谢谢大家。